咳嗽，那黄痰，甚至有些有发烧。那X光片照起来，那我们就看到这个片子就是就看到有一边会是白掉的，抽水就发现说一抽出来就是一个很粘稠，闻起来就比较有一些臭味的情形，那就是一个汞囊情形。大家好，我是元龙医疗体系胸腔内科林荣庆医师。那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最近在病房遇到就是一群相同的一个疾病的病人那跟大家报告一下，这些病人的特征大概就是一个咳嗽，那黄痰，甚至有些有发烧，但是他不是马上来就医，可能就会拖个4-5天左右的时间。那这时间之后呢，病人就会开始有一些胸痛的情形。那这时候他们大概就会来就医。那像这种有呼吸道的疾病的症状，那来的话，当然就会帮他做检查这种检查包含就是抽血跟照 X 光片。那 X 光片照起来，那我们就看到这个片子就是就看到有一边会是白掉的大概这边白掉。那依我们的经验看起来，就是说一个病人来，有一些呼吸道症状加 X 光片一部分已经有白的情形，那我们高度怀疑是不是它里面有一些问题了。那这时候就要帮他做一些其他的检查，包含了做超音波看看里面是不是有些水，甚至就要做一些抽吸的动作。那当然就是说做一个仪器检查，抽水就发现说一抽出来就是一个很粘稠，那甚至带有就是闻起来就比较有一些臭味的情形，那就是一个汞囊情形。那我们就下一个诊断就是这个脓胸。那顾名思义，就是照字面来讲，脓胸就是胸部里面化脓嘛。其实说在所谓更精进的、更准确的意思是说，它呢这个化脓的地方是在肋膜腔，所以肋膜腔就是肺部外面然后胸腔里面的一个空腔。所以说是称为脓胸。那这个肋膜腔里面汞囊的情形呢，那基本上来讲，这就不是单纯打抗生素就可以让它治疗可以打得下来的一般肺部感染肺炎比较早来的，那当然就是打针吃药很多人都会康复。那比较晚一点的，就变成说肺部肺炎并发一个脓胸的部分，那这个就不是靠抗生素就可以治疗的好了。那变成说可能需要用一些外在的东西，就是引流管从外面放一个引流管，把里面汞囊情形把它引流出来，这种才会有机会痊愈但是呢，比较麻烦就是说，像这样子单纯放引流管，其实有7-8成的病人其实还是会没办法治愈啦意思就是说，单就这个引流的部分效果还是有限。那这时候呢，就可能就要变成说要进展到另外一部分，就是可能需要用一些外科的方式做内视镜去把那个脏东西把它清一清，这样子效果会更好所以呢，基本上来讲，像这样的病人大概就会有几个特性第一个，他可能就是免疫力比较差，像糖尿病的病人或者是本身有一些像一些癌症的状况。那有一些可能就是一些像吞咽功能比较差、中风的病人会长期有一些呛到甚至有些人是喝酒就酗酒也是会有一些呛到的部分这些就是病人一个好发族群。那另外的话就是肺部有一些问题的长期抽烟的、肺部功能比较差的抵抗力比较弱的，也会有一些好发像肺炎并发一个脓胸的情形。那这时候呢，就是如果有上述这些病人，加上有这些症状，你就要特别小心，他可能就是不是单纯是肺炎，可能又有一些其他的问题。那像这样子的状况，基本上来讲就是要早期做一些就医。那有早期就医，那你们早期发现这个问题，早期治疗，对病人的一个预后或者是处理方式都会比较简单这是以上我跟大家分享说最近。我们在病房比较常遇到像这种病人，就是跟肺炎并发一个脓胸的一个处理的方式，跟大家分享一下一些知识，这样子，大概是这个样。